这是网友寄修的一块液晶电视机的电源板故障是不开机，它的待机电源是正常的，但是开机之后主电源不工作，所以屏幕没有任何反应。我们先给它接上电源，测一下待机电源是不是正常的。半波整流的开关电源测量输出电压，直接测量它整流二极管两端就可以了。这个待机电源输出是 3.3 伏的，测量是 3.48 伏，没有问题。接下来我们再给这个电源板强制开机，测一下主电压。电源板强制开机，首先需要找到电源板跟主板的连接插座，在插座边上有引脚定义，标注了每个引脚的功能。接着我们在标注位置找到它的待机电压，也就是 STB 开头的，这里是 3.3 伏，有的是5伏。这个待机电压对应的插座引脚就是5角，数字5前面写的这些数字就是插座的位号。接着找到它的开机引脚，这块电源板标注的是 Power On， 有的是标注的 PS On， 还有的标注的是 On Off， 它们都是电源板开机信号的意思。找到开机信号引脚跟待机电压引脚，我们只需要用导线将这两个引脚短接起来就可以了，也可以用1至10K 的电阻将它们连接在一起。接着我们需要理清这个插座的引脚顺序，第一脚跟第二脚上面是有标注了，它的顺序就是从左到右，从上到下这样来的。按照这个顺序，这边是3角，这里是4角，这边是5角，也就是待机电压 3.3 伏。这边是6角，这边是7角，这边8角，这边9角，也就是开机引脚，将这只脚跟5角连接在一起就可以了。现在把5角跟9角用1K 电阻给它接上了，这样就强制开机了。接下来我们再接上电源，测一下主电源有没有输出。这边2个大电容就是主电源12伏的滤波电容，我们测一下电容两端，0伏，没有任何电压，说明主电源并没有输出。再测一下待机电源，有输出的，说明这个电源板是通上电了的。因为这个电源板是带 PFC 电路的，所以我们需要先查一下 PFC 的输出电压正不正常。如果 PFC 电路没有工作，那么主电源肯定也是不会工作的。测 PFC 电压就是测主滤波电容，测量电压是300几伏啊，说明 PFC 电路没有工作。如果工作的话，那么 PFC 的输出电压应该可以达到380至400伏左右。液晶电视机电源板的工作流程就是给它接上交流电之后，首先是它的待机电源先工作。待机电源不管是开机还是关机都是一直在工作的。当我们用遥控器开机之后，主板会给电源板开机信号，这时候 PFC 电路就会开始工作，将300伏的直流电升高到380伏左右，然后再使主电源开始工作。PFC 电路跟主电源的电源芯片，它们的供电都是由这个待机电源提供的。这个是 PFC 电路的电源芯片，这个是主电源的电源芯片。两个电源都不工作，我们首先查一下这个电源芯片它的供电是不是正常的。电源芯片的供电引脚，我们可以根据电路来查找，也可以查芯片的引脚定义。比如这个电容就是这个 PFC 电源芯片的供电滤波电容。断电测量电容两端，如果没有短路，我们就上电测一下电压。上电测量 PFC 电源芯片的供电，发现没有。电源芯片没有供电，那故障就是出在开机电路上。接下来我们需要找到电源板上的开机光偶。在这个电源板上可以看到是有好几个光偶的，这些光偶有的是用来稳压，有的是用来保护，有的是用来负责开关机。我们可以顺着插座的开机引脚电路往回查，就能够找到对应的光偶。比如这一块电源板，它的开机光偶就是最上面这个光偶。这个开机光偶是跨接在电源次极，也就是输出端，还有电源初级，也就是电源输入端上的，两边都有电路，所以我们还得判断到底是哪边的电路出问题了。判断方法就是接上电源之后，测量光偶1、2角有没有 1.1 伏的电压。如果有 1.1 伏的电压，那就是光偶自身损坏或者是初级电路问题；如果没有 1.1 伏的电压，就是电源次级电路问题。接上电源之后，我们测量开机光偶1、2角，发现有 1.1 伏的电压，那说明光偶1、2角所连接的次级电路是没有问题的，故障可能出在光偶自身或者是3、4角相连的初级电路上。接着我们检测一下这个光偶自身有没有问题。如果光偶是好的，那就是初级电路问题；如果光偶坏的话，直接更换光偶就可以了。这个光偶我们用一个万用表测量是比较麻烦的。测量光偶的话，我们可以用这个光偶检测工具，可以快速测量它的好坏。这个小工具上有一个 Type-C 接口，可以用我们的手机充电器给它供电。上面总共有4根探针，其中1根探针上标注了此角对准光偶原点，原点就是光偶的一角，在光偶上是有标注的，就是箭头所指示的地方。我们将工具接到光偶上，然后观察上面的指示灯，如果这个灯一直闪烁，代表光偶是好的；如果灯不亮或者是常亮，就代表光偶坏了。接下来我们将工具接到光偶上测试一下，指示灯不亮，说明这个开机光偶已经坏了。
再测一下边上的光耦，这个测量指示灯就闪烁的，代表这个光耦是好的。现在将这个损坏的光耦给它更换掉了，我们测一下新换上去的光耦。现在测量指示灯就闪烁了。更换了开机光耦之后，我们再测一下电压。PFC 电压现在就变成了387伏，已经正常了。然后再测一下主电源输出电压，有12伏输出了，也正常了，这个电源板就修好了。